失败了，因为我家菜园路面和土壤差不多高，浇水的时候泥土容易冲到路面上，又脏又滑，再加上下大雨的时候菜地的排水不好，导致土质比较黏，所以菜也长得不好。这次我们吸取了经验，决定专业的事情交给专业的人做。于是我们找到了菜狗板生产厂家，他们根据我家的菜地面积设计图纸，并直接送货上门。这款菜狗板完美解决了之前的烦恼，它的折边设计可以阻挡泥土，握到干干净净，穿着拖鞋就可以进菜园，并接触的倒角设计用来排水，再也不用担心菜土积水影响蔬菜生长。改造后的菜地我们都很喜欢，每天都想进来逛一逛。